这个地方，我感觉有点扎的慌，我就是。喝多了是吧？现在好了。喂，有点感觉了，怎么？这儿。对啊。这边有个既然进去了。他怎么有点感觉了？刚刚这家挺有名的，犬寒了。他这边有个尖不是啊？哎，伸进犬寒了。哎呀，得给他拿出来。你这边有个尖在肉里啊？是不是挺疼的？应该。不是很疼吧？哎呀，反正这块挺大的，这块。嗯，走吧，我忍。好了。这边没事。这小的小子身上也有甲状腺吗？少。像你这个很少呀。我的小的倒是怎么疼？嗯。